啊，你要不要讲一下你为什么来这里？我是外劳的朋友。啊，那你为什么？那你为什么要来？你为什么要来参加这个游戏？我却觉得本来就是这样子啦。这个他们那么辛苦，对不对？啊，不能得到同样的让人就个人的那种尊严，对。你觉得他没有个人的尊严？对。哦。为他们发声一下。对。Okay. 我们一起来，好不好？那为什么你觉得他哪一些尊严没有被受到？就是说，比如说，没有错，该做的还是要做，可是不该做的他们还是要做，对，不公平。哦。对，谢谢。你觉得哪一些东西是不该做的呢？台湾，不要你说做八个小时，对不对？他们要做24小时，随时要待命。对，所以我就觉得不尊重那个人权。哦，我们人每个人都有我们自己的尊严嘛，我们全世界的人都一样。对，应该不分你我。认为说我们台湾人要他们24小时工作是不可以的，随时都很，就是没有让他们休息。认为你休息就是，就是我们花了这个钱，就应该让他们多做，我是觉得这个对的。那你觉得这个是台湾人的问题还是政府的问题？这个应该是政府的政策的问题，因为我们人哦，每个人都是善良的。哦，除了你的政策问题有问题，应该是政策有问题，因为我们每个人都一样。你看，我们不是都一样吗？我们为什么要走上来？啊，我也不是他们的，就是他们的同胞。啊，可是我们是有正义的。好，哦，应该这个是政策的问题，政策的问题。那你认为政策，国家的政策应该怎么改？怎么改？你最起码人，我们人权方面有没有？你要平等嘛。对不对？他们已经很可怜了，你看薪水也比较低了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还要剥夺他们的时间呢？那你觉得他们应该工作几小时才是合理的呢？没有，这个当然是要照政府的政策，看他们要用多少。哦，啊，比如说私底下有没有就完全扭曲了、改变了，这个应该是要政府来做。对。那你觉得政府应该怎么样做才会能保障到他们的？怎么样保障？对，你最起码刚刚我讲，你要平等嘛，你要平等嘛，不要工作多久就多久嘛，超过的时间是不是应该要加班呢，啊？还是怎么样？要这样方式，不能说我们请了一个外劳，就是这是我个人的，哦，我要怎么用都怎么用，这是不对的，这是不对的。OK， 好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而且我们也快要变台劳了呢。怎么说？我们现在政府这样搞下去，不是要变台劳了吗？对不对？那哪一天我们到外别的国家去，那我们怎么办？他们会不会说啊，这个欺负过外劳的台湾来的，那我们不是很惨？对不对？所以说人都是平等的，大家互相，我们大家都是弟兄姐妹，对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们以后如果到了外国做台劳，我们希望他们不要像在台湾一样，对待我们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那我们是不是要大家要互相？对，那以后我们不是常都说我们这个是地球村吗？你到哪一个地方都一样啊，对啊。OK， 好，谢谢你。谢谢你。